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宝爷。你看嘛，观众都在说你这声音真大，电脑风扇像是电锯，早点住哦。什么东西在响啊？老子看我眼睛瞌睡没睡好啊，好吵啊，嗡嗡的那个电脑机箱。因为前天直播玩游戏的时候，就有好多观众提出过这个问题了，我也是没办法了呀。那个电脑买来就没有消停过，最开始买来蓝屏死机，我又把它退了，重新买了一台。第二一台用了8个月左右的时间就开始缩缸了，遇到那个 CPU 的 Intel 的缩缸事件，我后来把电压调低了之后才没有蓝屏死机了。哎呀妈，手口12起床要准备弄来东西了，贴了来还要去干游戏呢，来不及了。叫声异常的恐怖，有观众说像电锯一样的吱吱吱的叽的这种声音，它一刻都不停的，真的是服了。你但凡消停一会儿了，我也不知道这个怎么办呢，因为我怕我下出来还不到圆了呀，这个机箱。有观众还说我这个电脑会不会爆炸呀？应该是不会吧。该启动。电锯声的这个机箱太坑了，这个机箱这样开了吧，该清灰了呀。清灰也不见得有用，我跟你讲，它这个已经步入老年阶段了，这个电脑，但是随时要暴毙啊！这个电脑，现在电脑这么贵还换新电脑，我3年都没用出来。你说这个电脑应该至少要用5年的时间嘛？结果我3年都没用出来，就要快要报废了这台电脑。你看吧，嗡嗡嗡的叫的，我真的是好大的噪音，现在已经还不了原了，已经这个电脑。它有的时候又突然特别安静，属于要坏不坏的那种感觉，不知道是什么问题。现在的电脑挺耐用的，比以前耐用多了。我这台2015年的用到现在都还行。当叮当叮当叮当，声音真大，什么声音大呢？你是说我的这个噪音挺大的是吧？时空错乱来了，怎么可能保你3年呢？电脑在响，我这电脑要着了，我也不知道它在想什么。没坏，我这个温度都是正常的。风扇加点润滑油啊！你看我那个电脑真的是买来的时候就不停的蓝屏死机，最开始那台才坑的，我又把它退了之后我重新买来好，只支撑了8个月又开始缩缸了，遇到那个 Intel 的那个13代的 CPU 缩缸事件，我也是倒霉，什么倒霉的事情都能让我遇上。现在这个电脑已经开始疯狂的开始跟我抗议了，每天嗡嗡叫个不停，找店家换，早就过了我保修期了，缩缸都给换了啊，用坏了再说吧。这个电脑就是目前噪音有点大，检查呀，风扇啊，线打到了线了，不会吧？我操，真瞎，真瞎！你跳回去啊！我那天直播的时候就这么大的噪音了，后面玩着玩着，它声音突然就很小了，而且很大的震动。摸这个机箱，缩缸之后性能太撇了，我随时后台多挂一点就会系统崩溃，再不然它就是各种闪退，倒是不蓝屏死机，电压一调高就会蓝屏死机的。我看了好多攻略才学会把那个电压调低啊，原来就是那个电压的问题，它一开始设定的太高了。电脑说我要休息，我不准它休息，它疯狂跟我抗议啊！他说我每天都工作太累了，也不知道这个电脑什么时候报废。我估计能用到5年，我都已经心满意足了。我之前还在说能不能用到10年，真的是想多了。关机就可以安静了，烧个显卡就废了呀。显卡一般能用多久呢？这个电脑
现在电脑淘汰的比较慢，没以前快了。以前平均2-3年差不多，你就是电脑没坏，你那个配置完全玩啥都几乎都玩不动了，除非玩老游戏，玩新游戏是玩不了的。8到10年不是问题啊。我还去弄点铁的了，我肚子饿完，反而我都还没去啊这个，整点懒人餐来去啊亲。好大的噪音啊！我老一点们来看我的视频了哟，拜拜。